小多拉想要制服鸵鸟，不料被一脚踹飞，脸上还留下火红的脚印。鸵鸟为何出现在小镇，还入侵了小夫的后花园？大熊又为何能招出鸵鸟群？这一切都要从小夫炫耀自己的宝马开始。小多拉因为刚刚使用过动物环，现在心情可是非常的好。所谓的动物环，其实就是召唤动物来帮忙，结束之后给予相应的报酬。但是大熊却只召唤出个鸵鸟。小多拉安慰大熊，鸵鸟的速度也非常快，不出10秒就能跑到静香家。而大熊被小孩的呼救吸引，利用动物环召唤出大熊猫，成功帮助小孩拿到气球。但是鸵鸟完成任务后，并没有得到大熊的奖励，开始变得无目标性，在街道上漫无目的的寻找食物，被店家驱赶，来到了胖虎家门口，很明显盯上了胖虎的外卖，一路追着胖虎不放。而与此同时，小多拉看见及时的胖虎，知道大熊一定没有遵守承诺。3人在公园门口相遇，得知事情的来龙去脉后，胖虎好好的慰问了2人，随后才有了鸟哥脚踢小多拉的名场面。小多拉立马制定了作战计划，由自己拿着水果吸引鸵鸟，将它带进大熊的陷阱进行捕获。但是转角胖虎接下了水果环，没办法了，只能梅开2度。只见鸵鸟轻松越过大熊，大熊找准时机将它送回了家，以为这就结束了，殊不知更大的灾难已经来临。话说小多拉是真的喜欢这个软软的东西，注意看，妈妈只是叫了一声儿子，随后就从皮包里拉出了大熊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就在前不久，大熊因为丢3落4的毛病，将书包落在了学校。大熊利用取物皮包，很快拿回了书包，但很快又变得得意忘形起来。而与此同时，小夫率领哼哈2将前来围观。此时大伙也终于明白，这其实就是小多拉的道具而已，但是被观战的胖虎抢走。众所周知，大家的东西都是胖虎的，毕竟实力面前没人敢质疑。这下大家所有的东西都不保了，但很快又发现，这不是和以前一样吗？反正也都会被抢走。胖虎不停地搜刮大家的物品，终于引起了众怒。小多拉也无计可施，只能带个铁锅希望大熊没事，但很快皮包自己就回来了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原来皮包被胖虎的妈妈拿走，误以为是爸爸送的礼物。随后在和胖虎交谈中，一不小心说出了猪前头猪，结果真的掏出了猪鼻子，还是一群猪的鼻子。终于万事大吉，回家也帮妈妈找回了丢失的眼睛，但少不了一顿毒打。